天气这么冷，来一碗疙瘩汤暖和暖和吧。面粉中加入少量水，搅拌成面疙瘩，葱花蒜末炒香，倒入西红柿翻炒出汁，加一大碗清水煮开后倒入面疙瘩，再次煮开后加生抽、盐、鸡精、虾皮、淋入蛋液，再加点青菜碎，好喝的疙瘩汤就做好了。五分钟就能完成的葱油拌面香到你流口水。把家里剩的面条煮熟，捞出过一下凉水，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葱油酱，放两勺搅拌均匀，撒点芝麻葱花就可以吃了。